我想把它从我的生命里完全抹去。你是笨蛋啊，这么重要的事情都能忘？因为只要稍微留一点，手他就会鸡贼地借助一首歌。我不会后悔的。一个十字路口。哦，对了，你忘了署名了。原封不动地全部回来。上回我随口说的，你居然还记得。所以究竟得过去多久，我才能发现分手时我痛哭的真正原因？外婆的情况很严重，她可能过不了今晚。老公，我好害怕。出什么事了？外婆在医院抢救，你一定要来，我求求你了。我答应你。我求求你。我不需要再期盼他什么了，我们各自上路都会轻松很多的。我要走了，你一定要多多保重。世界上最美好的旅途，是和我们所爱的人一起走过的日子，跌跌撞撞的，刻骨铭心的，甚至是绝望的。它存在于我的过去，而未来的每天都是从那个过去开始的。祝你幸福啊，周灿。